这名号啊，他会讲话的哦。但是这时候我过后2岁过后啊，他就不讲话了，就奇怪了。那因为那时候我们测他的堵住的现象是蛮严重的。那这2、3个月有看到什么样的分别吗？3月只是说他的发音方面就是发音我看还没有什么。可是他会不会比较频繁发出声音？我看稍微会好一点点啊。有时候我叫我公公了哦，他就是讲不出来，他的嘴巴是还有那个动作那样，这样啦。对，这样。不过有时候他会喊的一声很准的，阿公，他有时候又喊的一声很准。对，所以这个在喉叶方面的气一定要通的比较多一点。我记得小的时候他会叫他弟弟都叫得很准的，弟弟，还叫他大姐。这些他都教得很好，待会还会唱歌，还是唱 ABC 的，还会唱。忽然间就是变成这样了，我也真的不。因为他的气越来越堵，他的毒素越来越多的时候，他就是造成他这个地方气不通啊，他的那个控制就没有办法控制他的舌头，还有他的喉咙。啦。等一下我测他的喉咙给你看。